今天给大家讲述一部韩国恐怖电影《娑婆河》。1999年的一个普通小村中，伴随着羊群混乱的叫声，一对双胞胎姐妹出生了。姐姐是一个怪胎，在娘胎里的时候就靠啃食妹妹腿上的肉来获取养分，在出生之后浑身长满了黑色的毛发，被人当作怪物。医生断言姐姐活不了多久，没想到姐姐却活了下来。不久后父母相继去世，村里人认为是姐姐不吉利克死了父母，姐姐也成为了村庄里面口口相传的恶鬼。姐姐一直被关在小黑屋里面，用铁链锁着，还放上了十字架来镇压。不管他们住在哪里，都会给周围的人带来不幸。这次搬家不过3周的时间，村庄里的牲畜就离奇死亡，村民对女主一家人产生了疑心，便请来了神婆半夜来捉拿鬼怪，没想到却遭到了姐姐的攻击，神婆和村民落荒而逃。画面一转，男主是一个调查新兴宗教打压邪教的牧师，牧师接触了一个神秘的团体叫做鹿野园，他发现这个组织非常的奇怪，他们不收取金钱，也不贪财美色，而是表现出了超出常人的豁达，对于邪教来说是不正常的，这瞬间就引起了牧师的注意。在和组织人员交谈的过程中，没有发现任何破绽，为了搞清楚组织背后存在的秘密，牧师决定自己亲自下手，从经书开始寻找事情。此时的警察在隧道的旁边发现了一具被镶嵌在水泥里的尸体，在尸体的嘴里发现了鹿野园的符文。警察前往鹿野园调查事情的真相，正好被牧师偷听到，他们怀疑凶手是一位名叫小金的年轻人。牧师认为这名凶手和鹿野园有着某种特殊的关系，于是牧师托好友调查这名嫌疑犯的身份。原来小金早有前科，曾经还在少管所待过。今晚牧师偷偷进入教团调查事情的真相，他看到墙上贴满了四大天王的壁画，还发现了一本经书。牧师反复地研读经书，经书记录了蛇与野兽大战和四大天王的故事，放到最后发现作者名叫金地士。原来鹿野园奉供的是四大天王，凑巧的是杀人犯小金就是四大天王其中一位。而金地士是佛教赫赫有名的人物，出生于1899年，如果他还在世，现在有116岁了。牧师对金地士充满了兴趣，在报纸中查到了关于金地士的资料，发现他曾经捐助过一个少管所，想到小金曾经也进过少管所，所有的线索联系在一起，牧师即刻起身前往少管所了解具体情况。少管所的负责人告诉牧师，金地士曾经捐助过少管所的四名杀人犯，在这四名杀人犯回归社会之后，金地士成为了他们的养父，其中就包括四大天王的其中两位小金和罗汉。当警察赶到小金的家中时，却发现他已经畏罪自杀。在事情败露之后，其他两名天王也相继死去，最后所有证据和线索都指向唯一活着的天王郑罗汉。画面一转，唯一活着的罗汉已经闯进了女主的家中，他想要绑架女主，却惊动了锁起来的姐姐，飞鸟像疯了一样不断撞向窗户。罗汉看到之后知道事情不简单，于是去小黑屋里面一探究竟，他透过门缝看到了一双血红色的眼睛，同时伸出了一双手差点抓住他的脚。罗汉绑架女主未遂落荒而逃，回到金地士的家中汇报情况。金地士已经116岁，躺在床上奄奄一息，靠着呼吸机生活，日常生活全部靠大叔来照料。大叔说，你所看到的女孩是魔鬼一般的存在，一定要杀了她。罗汉想到养父对自己的百般照顾，决定再次冒险一试。在路上牧师尾随而来，没想到罗汉早就发现了他，罗汉将车子猛地撞向牧师，扬长而去。这次罗汉成功抓到了女主，准备将其活埋。女主告诉罗汉，我的姐姐她才是名副其实的魔鬼，为什么不把她带走而选择我呢？罗汉听完之后决定回去找到姐姐。当他打开小黑屋的大门时，他看到了一个正在打坐的光头女孩看着他，罗汉问她的身份，女孩却哼起了罗汉儿时母亲唱给她的歌。哼完之后，女孩告诉郑罗汉，你的养父金地士才是真正的恶魔，如果你不相信，可以看看他是不是有6根手指。罗汉急忙跑回金地士的家，打开他的被子，发现他并没有6根手指。这时大叔拿起枪杆打向了罗汉。另一边，牧师也搞清楚了金地士的真实身份，通过得到高僧牧师得知，金地士曾经是弥勒佛的化身，有12根手指。
曾有高僧说过，金地士在100年后会遇到天敌，到时金地士将会灰飞烟灭。在经书当中，牧师还发现了81串数字，这81串数字代表的是81个身份证号，他们都出生在1999年的江原道，都是金地士要杀死的目标，其中也包括了女主姐妹2人。而所谓的四大天王，其实就是金地士培养的杀手。牧师对大叔一路追踪，发现原来大叔才是真正的金地士，因为他的手上有完整的6根手指。当时高僧预言的100年后金地士的天敌其实就是姐姐。金地士带上罗汉开车前往姐姐的小黑屋，想要杀死她。在车上，罗汉想到金地士多年对自己的欺骗，他幡然醒悟，金地士才是真正的鬼，真正的恶魔。两人在车上大打出手，汽车不断地在地面翻滚，罗汉凭借着最后一口气用火机点燃了地上的汽油，金地士瞬间就被大火淹没。而此时姐姐就好像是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永远地闭上了眼。电影看到这里真是为姐姐感到惋惜，没有人看到姐姐行凶，她却成为了众人口中的鬼。金地士杀人无数，却成为了人人信仰的佛，到底谁才是真正的魔鬼呢？看完这部电影，恐怖的音效和气氛让整个人出了一身冷汗，不愧是韩国第一票房的恐怖电影。